螺旋后宫，三分之一的人患艾滋病，国王能有125个老婆。今天呢，来说说一个奇葩的国家——斯威士兰。他们现在的国王姆斯瓦蒂三世今年53岁了，却已经有了15位王妃、35个孩子。这位国王将自己有限的人生投入到了无限的恋爱之中，他被国际社会尊为风流之王。都说人什么时候热衷于生孩子呢？要么呢是有钱没事干，要么呢是穷的没事干。而在姆斯瓦蒂三世这儿是前者，他可太有钱了。作为斯威士兰掌控一切的王者，他无所事事的人生中除了找女人就是搜刮钱财。2009年福布斯全球最富有的王室成员排行榜，他位列15名，总资产达到了2亿美元。2014年以来，他每年生活开销就高达6100万美元，国家财政部，对不起，那是他一个人的钱包。我估计着呀，他日常用语也就是国家财产，拿来吧你。和意大利里的梵蒂冈城国类似，斯威士兰是南非共和国里的一个国中之国，国土面积呢也只有17000多平方千米，人口115万，面积相当于半个海南岛，但是人口密度却赶不上海南岛。这里呢是非洲最后一个实行绝对君主专制的国家，所以与姆斯瓦蒂三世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斯威士兰人民水深火热，70%人口处于贫困线以下，30%的艾滋病感染率，人均寿命不足50岁。这都已经2021年了，你以为还有这样的国家？没错，就像中东有女性罩袍，美国有黑人歧视，斯威士兰有一夫多妻制。大家呢不要惊讶，这都是人类社会进化不完全的表现。您可能觉得姆斯瓦蒂三世已经够荒唐的了，其实并不是。他爹呢有125个老婆，他是他爹的第67个儿子，继位的时候只有18岁半，也就是说他从18�岁荒唐到了53岁，可见这位国王的雄性激素是远超常态。并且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未见收敛，反见激扬，这么多年辛苦他了。不过呢，他也不是最厉害的，他爹啊更猛，有1000多个孙子呢。姆斯瓦蒂三世前两个妻子是所谓的正妻，是国家评议员为他挑选出来的，如同秀女成妃。这两位女性必须是来自两个大家族的女性，一个马采布拉家族，一个莫查家族。这两位正妻在各种仪式上有特殊的地位，但他们的儿子却不能继承王位。这无非呢就是一种维护王权的手法，给予大家族地位，但不给他们染指权力的机会。斯威士兰有不少的习俗，当然了，这些习俗呢对国王没有什么束缚力。比如说国王娶妻，根据习俗，国王要在正妻怀孕后才能娶她，以此证明这位王后有能力生子。2001年，所有斯威士兰未婚女子都被动员进行所谓的贞操仪式，目的呢是为了抑制艾滋病的传播。而这个所谓的贞操仪式就是禁止所有18以下的女性和男性发生关系。当然了，姆斯瓦蒂三世自己啊是不受制约的，因为就在2005年，他迎娶了一位年仅17岁的女孩，使其成为了自己的第13位妻子。不过国王呢很自觉地交了罚款，一头牛。这对于他来说就是皮毛袄子上拔下去一根小毫毛。换句话说吧，这个国家的所有女孩，凡是姆斯瓦蒂三世看上眼的，他都能够随便取走。这就是所谓的螺旋后宫。在姆斯瓦蒂三世50岁生日那天，他突然宣布了一件事，那就是更改国名，将斯威士兰改名为斯瓦蒂尼。说是更改国名，其实啊，不过是将拼写的国名的语言更改了一下。原来的国名呢叫斯威士兰，是两大官方语言斯瓦蒂语和英语的结合体，他给换成了单纯的斯瓦蒂语，意思是斯威士人的土地，这民族主义气息是杠杠的呀。那这位国王为啥要改名呢？要知道，在一种前提下，民族主义情绪特别好用，就是当国家内部矛盾严重激化，国王需要转移内部矛盾的时候，为了避免引火烧身，将民众的情绪引向他处，就是最好的治理方法。姆斯瓦蒂三世改国名，也就是这个用意。近年来，受到全球经济危机和大宗商品价格下降，全世界经济状况都在陷入停滞，甚至走低，斯威士兰更是每况愈下，和海地一样烂到了根子里。斯威士兰也是靠蔗糖出口创收的，占到了 GDP 的 20%。 2017年10月后，糖价下降，欧盟取消了蔗糖的进口配额，一下子就让斯威士兰的蔗糖出口减少了接近一半，财政收入流失 8.8%。
斯威士兰的收入还有一个大头，那就是南部非洲关税同盟。这个南非关税同盟每年会将税收按照一定的比例分配给成员国。斯威士兰作为此同盟五大成员之一，每年收获的税款占到了财政收入的50%左右。结果整个南非也不景气，2019年斯威士兰的财产收入一下子就下降了20%。你要说斯威士兰人民不反抗吗？那肯定是不可能的。上世纪80年代后，整个非洲民主化浪潮是此起彼伏，斯威士兰示威游行也此起彼伏，国王退位，解除党禁，还政于民的口号从来就没断绝过。美欧出面让斯威士兰政治改革，当然了，平定好政治环境才能让赚钱路畅通无阻，不是吗？于是姆斯瓦第三世2006年颁布了新宪法，理论上保护司法独立，保障人权和言论自由，表面的好处给了，但国王的权力依然没有被触及，党禁没有解除，国王对国家事务仍有绝对的权威。于是要怎么办呢？为了安抚民心，改国名呗，利用更改国名掀起民众的爱国热情，从而忽略了根本问题。没错，斯威士兰呢，自然也被搅屎棍殖民过。历史上，斯威士人属于班图人的分支。15世纪后期，从非洲中部向南部转移。16世纪在南部建立王国。1840年开始，姆斯瓦第二世在位。他呀是个狠人，武力强悍，大举扩张，曾将斯威士兰版图拓展至今天的津巴布韦，并形成了统一的斯威士民族。姆斯瓦第二世在位的30年是斯威士兰强盛的30年。1880年后，金矿矿藏被发现，那欧洲列强还能坐得住？当场整装出发入侵斯威士兰。1889年，斯威士兰呢沦为了布尔人的非正式保护国，说白了就是经济附庸。这个布尔人给大家简单科普一下，其实呢就是荷兰、德国和法国等地的白人移民到非洲后互相繁衍后形成的混合民族。换汤不换药，其实呢相当于殖民者的后裔。1899年，英布战争爆发。尽管呢英国打赢了英布战争，但代价惨重，打光一代的优势。不过英国取代了布尔人的位置，斯威士兰又沦为了英国保护国，直到1968年9月，斯威士兰才独立下来。虽然名义上使用着英国的君主立宪制度，但索布扎二世为了让自己有绝对的权威，解散议会，禁止政党活动。1978年，他颁布了新宪法，斯威士兰正式从君主立宪转为君主专制。非洲一共有3个君主制国家，摩洛哥、莱索托和斯威士兰，另外2个呢都专制的不够彻底，只有斯威士兰仍然是这地球上的糟粕之一。像改国名这种大事儿，在斯威士兰姆斯瓦第三世一句话就能搞定。这大家呀可能还不知道，斯威士兰还是台湾省最后一个友邦，只不过又能维持多久呢？2017年，中国大陆紧随南非成为斯威士兰第二大贸易伙伴，双边贸易达到了1.37亿欧元。中斯虽然目前尚未建交，但随着两国经贸来往不断密切，相信实现中非大团圆是大势所趋。斯威士兰是个急需改变的国家，现在呢就看是谁先上火了，要么是人民，要么是国王，我们拭目以待。我是石小金，关注我，带你看世界。